大嘴鳄的烤肠来活动了啊！现在是多送5根原味的烤肠，再送5袋小蘸料。活动就到4月3号啊。你看这个玉米的，小朋友最喜欢这个口味了，奶香奶香的。它特别好一点就是它可以拼很多口味拼一起。这也是个玉米蛋，都烤了藤椒的，每个口味都很好吃。爱吃他们家烤肠，你就趁着活动去囤。平常没活动的时候就是39块有40根，什么也不给。